城市套路深，咱就得回农村。哎呀，哎呀，我的妈呀，来人呐，不得了啦！哎呀，我的崽儿啊！你搁这儿干啥呢，大姨呀、啊？谁家小崽这么不会唠嗑？叫我小仙女。哎呀妈，都这老还叫啥小仙女了？你撞着我了，赔钱。谁撞着你了？那车不搁这停着吗？你呀？谁的车呀？不是你的？谁的啊？不是你搁这叭叭啥玩意儿呢？你说都这么大岁数了，还搁这碰瓷儿，都带个孩子？我愿意。什么玩意儿呢？谁家小崽子？啥闲事都管？哎呀，我的崽儿啊！哎，不是，你在我这车前面干啥呢？你车呀？哎呀，我这怀胎六月给我撞了，赔钱吧。我车没动，咋撞的？这穷乡僻壤，连个监控都没有，谁能证明不是你撞的呀？赶紧赔钱。不是，你是咋的了？孩子，快上工了。正好，我是妇产科大夫，我给你看看吧。啥玩意儿？上来你就给我看看啥呀？那挺大个老爷们选个妇产科，你别告诉你还是接生的，特别脸的。哎，咱俩好像认识吧？啊？大前天跟我相亲的那人是不是你啊？老李。哎，对对，就是我。啊，那啥，最近应聘个演员，我有些试试戏。我说我一猜啊就对了，我这妇产科大夫一眼就看着你那肚子是假的。是吗？都歪歪了，你看到没？这么明显呢？那当然了，那个。你拿出来吧啊，你没啥用。哎呀妈呀，这挺好啊。来了来了，起来吧，地上凉啊。啊，老李混得不错呀。那当然了，你看这条件这不明显的摆在这吗？你这不行，来钱慢，我这来钱快，要不你跟我混呗。我可不跟你混，你那是高风险职业，万一把我压死呢？要不这样，你跟我混呗。嗯，你就我这样，我能干啥呀？你啥也不用干呢，你就跟着我吃香的喝辣的。也行。那走吧，上车回家聊去啊。哎呦妈！哎，下来下来下来，你这是不是职业病犯了？不好意思啊，习惯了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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